大家好，我们来看今天的赵孟頫每日一字。好，这个是堕落的堕，啊，堕落的堕呢，本来是耳朵旁，啊，那赵孟頫把它写成竖心旁，哈，那好看那个草书字典，当然不止赵孟頫啊，还有其他书法家，那我觉得是都哦，应该是将错就错了哈，但是都可以看得懂就好。实际上应该是不对的啦，哦，那我们来看，本来的楷书是一个多，然后这右边呢，哦，其实上面是一个水草的水，哦，这一个左字，然后图过来是一个月，写扁一点，图再写在下面，偏中间一点，比较平衡，哦，所以这结构要小心。当然有的是这耳朵哦，写小一点哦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结构，有的是这样写，但是这时候呢会因为右边实在笔画太多了，会把它省略掉哦。有的楷书，如果大家有看楷书字典的话，有的直接这样写哦，并没有像赵孟頫这样。好，那当然写完之后，甚至呢很多这里是觉得不太空，会补一点，行书才比较有，楷书可能比较少。那我们再来看这一种的演变，好，行书的写法啦，我现在写行书，写完之后呢，这里土移过来，我们可以看到若土移到比较偏左边，右边就太松，就补一点，好，所以这补的位置呢就看你这土偏，因为这里比较空，写过来那这里就松了，就这样子。那我们再来看赵孟頫这个写法，就是他把它写成竖心旁，其他图呢就比较可以偏右，可是呢他还是把它补一点，点习惯了吧，实际是可以不用，因为不怎么松了哈。那我们来看他的竖心旁习惯写法，点，然后轻渐渐加重，后来撇上来轻重撇，然后再来挑起来移，撇过来土字，好，挑起来一个点，这样就是堕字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来发展比较草书的写法了，那当然回复到这种了哈，这种没有了啦哈，因为就写错字了嘛哈。好，我们来看耳朵省略成这样，然后有没有的这有呢，就省略成这样，然后绕一圈土，那导饰呢这个点经常存在，因为偏左边了，然后更省略一点，我们来注意看这里变成这样，那有的草书在这里就出现了，然后土变成这样，就变成更省略这样子哈，这三个部分耳朵有土这样，大家再留意一下。